澳大利亚母亲10年间生下4个孩子，竟莫名其妙在出生不久后相继离世。母亲做过什么？为什么苦难总是发生在她的身上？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案件——恶魔母亲。莫看见未平如镜，遥看水底万丈深。欢迎来到解密日记，我是超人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作为一个母亲，怀胎10月生了一个孩子之后，小小的生命却意外离世，母亲会多么的难过。那么，如果同样的情况发生4次，母亲先后生下4个孩子，每个孩子在出生一段时间后都会意外夭折，作为母亲又会是怎样的心情？是不是很可怕？还有更可怕的，因为连续出现这种事儿，所有的人都将矛头指向了这位母亲，认为孩子的死跟母亲有关，而母亲在丧子之痛下没有得到安慰和保护，而是在没有认罪的情况下被送进了监狱。这位母亲将会是怎样的心情？听起来像是一本不错的小说故事，其实这是一起发生在澳大利亚的真实案件。这位母亲呢，名叫凯瑟琳·福比洛。2003年，她因伤害了自己4个亲生孩子，被澳大利亚法院以5项罪名判处了30年的监禁。媒体评价这位母亲为澳洲的恶魔妈妈，最该死的人。这位妈妈至今已在监狱里服刑了18年，但就在2021年的3月，有90名澳大利亚知名医学家联名请愿，凯瑟琳4子中至少有2个孩子是意外死去的，没有任何医学或物理证据显示凯瑟琳结束了孩子的生命，她应该被无罪释放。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1989年2月1日，凯瑟琳与丈夫克雷格生下了属于他们的第一个宝宝。夫妻2人呢，为孩子起名卡列布。对于降生的小生命，夫妻2人都很欣喜。不过，可能是初为人母的关系，凯瑟琳在给孩子喂奶的过程中，总是觉得孩子有些喘不上气，还特意咨询了医生。医生的答复，这是属于正常的情况，夫妻2人也就放下了心来。可就在婴儿出生的第18天的凌晨，凯瑟琳惊恐地叫醒了丈夫，哭喊着说孩子没有呼吸了。2人呢，赶紧就把孩子送去了医院，等待他们的是一记噩耗：卡列布死于婴儿猝死综合症，简称 SIDS。几乎所有婴儿猝死综合症的死亡都发生在婴儿的睡眠中，这种疾病的发病率在1/1000.3%。夫妻2人只以为这是一场意外，只不过不幸发生在他们的身上，但他们不知道这只是噩梦的开始。1年之后的1990年6月3日，夫妻2人的第2个孩子帕特里克出生了。为了避免再次出现意外，夫妻2人对于老2是特别的精心。但就在9个月后，正在上班的丈夫克雷格接到了妻子焦急的电话：二儿子睡着觉，不知怎地就没有了呼吸。当克雷格赶到家时，帕特里克已经没有体温了。法医解剖称，儿子死于癫痫引起的窒息，这实在太令人绝望了。感觉命运不公的夫妻2人决定搬家离开他们的伤心地新南威尔士州的达伯，举家搬迁到了小城梅特兰，忘记过去，开始新的生活。1992年的10月14日，他们的第3个孩子降生了，一个可爱的女婴莎拉。但死神依旧没有放过这个孩子。就在1993年的8月30日，10个月大的莎拉也同样意外离世了。这到底是怎么了？从1989年到1993年，5年间3个孩子都接连夭折，夫妻俩心力交瘁，再次搬家来到了小城辛格尔顿。凯瑟琳希望用平静的生活抚平内心的伤痛，也暂时放下养育孩子的愿望。就这样过去了3年，依旧想成为母亲的凯瑟琳，在3年后的1997年8月7日生下了第4个孩子劳拉。为了避免意外再次发生，夫妻2人日夜守护在孩子身旁。劳拉健康长到了1周岁，夫妻俩欣喜若狂，觉得噩梦已经结束了。但半年后，1岁半已经会叫爸爸的劳拉因不明原因窒息而亡。夫妻2人赶紧报了急救电话，而这一次到场的不只有医生，还有警察。连续发生的意外会不会没有这么简单呢？当凯瑟琳4个孩子先后夭折后，引起了医生和警察的注意。法医在对4起孩子的意外离世进行调查时发现，如果前3个孩子的死可以归咎于婴儿猝死综合症的话，可第4个孩子劳拉已经1岁半了，在事发当天还去游了泳，这是一个身体不错的宝宝。法医最后发现，导致劳拉死亡的原因是心肌炎，但法医认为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
在澳大利亚，从没有一个家庭出现过这么多起婴儿猝死综合症。要知道，这种病发生的概率是1/1000，但一个家庭如果先后3个孩子死于婴儿猝死综合症的概率只有10亿分之2.197，这几乎是不可能的。此时，警方把这起案件联想到了美国知名的瓦内塔·霍伊特案。案子是怎么回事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这个瓦内塔在1964年到1971年8年的时间里，生下了5个孩子，都死于婴儿猝死综合症。警方多年后调查得知，瓦内塔是由于缺乏关爱，通过闷死自己的孩子来博取社会的同情。几个亲生孩子都是死在了母亲的手里。这起案件在当时的美国引起了极大的轰动，所以在当时一个知名的儿科医生就提出了著名的123理论，意思是一个家庭发生1次婴儿猝死综合症是悲剧的话，发生2次就值得怀疑，发生3次就是谋杀。借鉴之前的案件，警方有理由相信凯瑟琳4个孩子的夭折一定另有蹊跷。Kathy, did you kill Caleb? No. Did you kill Sarah? 随即就展开了对凯瑟琳的调查。这一查不要紧，原来凯瑟琳有着一个极其悲惨的童年。1967年6月14日，凯瑟琳出生于澳大利亚的悉尼，父亲和母亲都是酒鬼，父亲还曾因暴力伤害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。因丈夫的脾气暴躁、生性多疑，凯瑟琳的妈妈就常跑去酒吧豪演，夜不归宿。对此，父亲相信拳头才能管住妻子，经常对妻子一顿毒打。凯瑟琳1岁时，长期被家暴的妈妈就带着她逃走了，而父亲并不打算放过妻女，他多方打探，弄清了妻子的去向。每次喝得酩酊大醉时，父亲就会来到妻女的住处，用棍棒砸击房门，威胁他们说：“你们永远躲不开我。”凯瑟琳的妈妈呢，害怕报警或求助他人会招致更可怕的报复，只好紧闭大门。1969年1月8日，喝了很多酒的父亲又找上了门，竟亲手结束了母亲的生命。就这样，不满3岁的凯瑟琳，母亲被父亲所害，无人照料的她，在政府的安排下住进了孤儿院。2个月后被人收养。可以说，凯瑟琳的童年十分的悲惨，从小缺乏关心和关爱。15岁那年，凯瑟琳中学毕业，开始打零工为生。成年后，她遇到了一生所爱克雷格。凯瑟琳与克雷格在18岁刚刚成年就组建了家庭。生性残忍的父亲，悲惨的童年，凯瑟琳太可疑了。警方继续深入调查，在凯瑟琳的日记中又发现了许多指向她就是凶手的依据。1992年7月13日，我的感觉很混乱，我很后悔生下卡列布和帕特里克，因为他们改变了我的生活方式，而我不是一个喜欢改变的人。1997年1月，新的1年来，我又怀孕了。这次我很有信心能做好一切，我会尝试叫人帮忙，而不是一个人把所有事情都包揽下来。这正是我此前压力的来源，而这些压力导致了我做错了事。1998年3月12日，睡觉我还能奢求吗？我现在真的是烦透了。我被不断吵醒，因为我生了一个夜里不懂消停的孩子。克雷格还抱怨自己睡眠不足，他懂什么叫睡眠不足？这个自私的混蛋！我现在终于知道自己所处的境地了。克雷格完全没有帮我的意思，他只希望我一个人把这些压力承担起来。1998年8月6日，劳拉比莎拉漂亮，莎拉很可爱，但是劳拉的美真的是与众不同。我不会再像以前那样对待劳拉，她因为自己的与众不同挽救了自己的生命。结合以上线索，警方有理由相信凯瑟琳就是伤害自己4个孩子的凶手，随即正式逮捕了她。2003年5月，凯瑟琳案展开了第1次审理。法医在庭上表示，婴儿猝死综合症连续发生的概率实在是低到可以忽略不计，几乎是不可能出现的。凯瑟琳的姐姐也能证实，作为证据的日记确实是凯瑟琳的笔记。姐姐还表示，在每一个孩子的葬礼上，妹妹似乎都没有表现出真正的悲伤。此案呢，经过媒体的报道，澳大利亚的民众群情激愤，要求法庭判处凯瑟琳极刑。2003年5月21日，由12人组成的陪审团裁定凯瑟琳罪名成立，
处以40年的监禁，其中30年不得假释。凯瑟琳呢，当庭表示不服，选择上诉。二审认定其罪名成立，刑期减少至30年的监禁，25年不得假释。虽然凯瑟琳从来未承认自己伤害了孩子，但依旧被关进了监狱。要知道，在监狱中也是有鄙视链的。作为女性囚犯，最看不起的就是伤害自己孩子的犯人。为了保证凯瑟琳的安全，她被单独关押在了保护性监狱，但依旧遭到了万人的唾弃，并在入狱的18年后，凯瑟琳转移到了普通的狱区，依旧遭到了来自狱友的殴打。直到今年的3月21日，由科学家和医学专家组成的90人的请愿团向澳大利亚递交了他们共同签署的请愿书，要求无罪释放因连环试婴错案蒙冤入狱的母亲凯瑟琳。请愿者中有2名诺贝尔奖获得者和2名澳大利亚年度人物奖获得者，其中一位现任澳大利亚科学院院长约翰·希恩教授这样表示：鉴于此案目前存在的科学和医学证据，签署这份请愿书是正确的选择。那么，专家研究的这项关键证据究竟是什么呢？一个来自澳大利亚国立大学的研究团队从凯瑟琳的2个孩子劳拉和莎拉留下的生物证据中发现，他们的身体里的 CALM2 基因都存在一种叫做 G1142 的突变，这是一种最近几年才被科学家发现的基因突变，而来源则是从他们的母亲凯瑟琳那里遗传来的。这种基因突变可能会引起心律失常，并导致新生儿和幼儿的突然死亡。而至于更早出生的2个儿子，由于年代久远，因此已无证据可查来确认。不过，仍有医疗记录显示，他的2个儿子都患有先天性的疾病，而这有可能会加剧婴幼儿心肺功能骤停的概率。在医学专家联合递交的请愿书中写道，因基因突变引起的疾病是导致婴幼儿突然死亡的最主要的原因。现在的医学证据显示，凯瑟琳4个孩子的死亡都是自然原因导致的。另外，医学专家们还指出，当年在对凯瑟琳进行审判时，其实并未有足够的医学证据证明4个孩子的死亡都是人为导致的，而给凯瑟琳定罪，当时很大程度上都是靠着她日记中所写的只言片语作为证据的。当然，这次请愿是3月份发生的，距离我们也比较近，法律程序还很复杂，现在还没有一个最终的结果。不过，仅仅因为日记就认定凯瑟琳是伤害自己孩子的凶手，确实是太过唐突了。其实，我们站在上帝的视角来看，这份日记其实没有什么可疑之处。作为母亲，照顾刚刚出生的孩子很累，如果再摊上一个丧偶式的丈夫，不可避免的会产生抱怨等负面情绪，发些牢骚实属正常。那么，你认为凯瑟琳是否有罪呢？欢迎来到评论区，我们一起探讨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解密日记的全部内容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关注，我是超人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